有一首大家都很喜欢啊，来迟。对，你可以唱一下给大家，我相信看节目的人一定会想起它。好，那我们请雨桐准备一下。我这一次终究还是来得太迟，错过了你此后所有的故事。我酝酿好久却聊得掉牙的事，最后也没能用我手心地址。我这一次终究还是来得太迟，不该出现，再加上一点说辞，这本就是我一厢情愿的固执，只是该如何忘记你的名字。